我认输了。哎呦呵！今天带你们来感受一下乐山的夜生活。我收藏了一家小夜店，我看上他那个剁椒鱼了。我看了一圈，每桌都有那个剁椒鱼，那个长相简直太棒了。哦，感受一下这一盘烧脑花，大粒的脑花纹理清晰，上面铺满的都是这个青椒，还有葱花。这红绿配色简直太漂亮了！哇哦，万里江山一片红。带你们360度环绕看一下这个鱼啊！这个鱼呢，其实它一点都不小，我开始还以为是个鲫鱼，后来发现它跟我的小臂一样长，然后铺的满满的剁椒啊，还有厚厚的一层油，我的天，它真的很长，整个镜头一样长，非常的沉啊！哇！哦，这宵夜谁来一盆这个，不快乐死了！上的厚厚的全是剁椒，还有厚厚的一层油。哎呦呵，哎呦喂！哇，挺够辣的。剁椒比鱼贵吧？这个是，你看一下，我的妈呀！鱼肉倒是嫩，就是有刺儿。剁椒加蒜，有点咸，有点辣，回口有点甜。它应该是勾过芡儿的，是那种浓稠的糊状体。你看，怪不得都说用这个鱼拌面。这汁拌面很难不好吃，好吗？哇，看看，热乎。这块应该是鱼肚子，肥的噜的。你吃第一口的时候会特别冲，但我连着吃这么几口，我觉得也还行。哇，这一块大鱼排，鱼皮。靠近鱼肚子的地方刺儿还不是特别多。哇，好爽！这块好。这鱼确实好吃。如果它要能选用一些没有刺儿的鱼就更好。很爽。这好吃，炒土豆好好吃。就是一个朴实无华的炒土豆，但是你放一些特别辣的后头吃，贼爽。对啊，来尝尝我的脑花，我刚才嫌它烫。这里头目测有好几对脑花，可能大概有4到5对吧。哇，这个就很江湖菜，重油，也是用小米椒、泡椒什么的炒的，反正它跟那个剁椒鱼的味型不一样。这个是鲜辣，脑花很嫩。这个豆腐质感也很好，很软嫩，然后它有那个脑花的质感，这个豆腐。乐山人民晚上吃这么好。您好，加一份面。多美点啊，对。等我把它倒进泡椒鱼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今天晚上的灵魂到了。咱就是说这土豆平平无奇一土豆，还挺好吃，就是很适合在特别辣的菜之后一片一片夹着吃。这刀工也够随意的，有厚有薄的。
眼睛。你做汤真辣，热气腾腾的面条来了。哎，来吧！哎呦呵，我的妈呀！这家伙！来，万里江山一片红，挂满面条成不成？来口。我觉着这面条比鱼还辣。哦，好爽，好爽！别把刺儿裹着面条咽去。我认输了，这个面条太辣了，这个面条比鱼要辣100倍。我认输，我服了。你再帮我拿瓶峨眉水。哦，上次被乐山辣到，还是那个爆好吃呢。我不行了，这个剁椒鱼我还可以吃鱼，但是一拌上面条我就真来不了了。如果你们能吃辣，有机会可以试一试。哦，这个脑花我还可以，那个泡剁椒鱼太可怕了。啊，一共是174，我认输了，我太辣了。我看了看附近有一个油炸串，我得去缓一缓。炸串不辣，我记得这个牛华绿园很好吃，是不是？这家看起来稍微的有点古老，我想吃这个。哈，我最爱吃油炸了。看一看都有什么。哇！餐后甜品走一走，甜肠、小辣椒、小豆角、坨坨洋芋，还有这个豆角。哦，天哪 ！My love， 这跟 my dear 茄子。啊，这一柜子就是肉了。它这个五花肉就跟二妹那种，就是马味儿的，浅吃一把；鸡皮皮，浅吃一把；掌中宝，浅吃一把；牛肉，浅吃一把；兔肚，浅吃几个。哦，鸡屁股，就它。看这个油炸串是件特别快乐的事情，看。这车来喽！今天这就浅浅的吃一下，没有拿很多。这个是牛肉，然后这是鸡屁屁、折耳根，其他的就都散了，我也分不出来哪个是哪个了。吃到哪儿算哪儿吧。五花肉一大把，甜五花肉，就是腌制的奥尔良那种甜甜的。不过这个炸的不是那种干的，它是比较湿润，是那种软脆的，也是5毛钱一串。吃了得有7、8家油炸吧。就五花肉这件事儿，我还是喜欢吃马味儿的，就是腌制过的那种，而且一定要肥一点才香。这个是兔肚，可爱吃这个。
哇，好脆，好脆啊！兔肚好像没嘛味儿，然后不是特别咸，那五花肉稍微有点咸，比兔肚脆脆的好吃。不能吃这样，跟它站出来。我来帮你们吃。看看这个七里香。这玩意儿真的，平时跟北方很少吃得着这个东西。爽，切的好油啊！不好意思啊，这有点大。感觉炸出来的比煮出来的更脆。牛肉也很好吃，牛肉腌过的那种嫩牛肉。哦，这家也很好吃，就我只是觉得它麻过味儿的时候会稍微有一丢丢咸，但整体的味道是很好。它那个兔肚很好吃，我甚至还想再吃几个。谢谢。没错，我又加了一把兔肚，这个确实太棒了。特别鲜嫩脆，跟那个泡椒兔里的兔肚还不一样啊。哦，一口一个脆，一口一个好吃。我宣布，这家可以跟我一直钟爱的二妹可以相交了。兔肚强烈建议你们尝一尝，然后它那个坨坨土豆也很好吃，那牛肉也很好吃。你好，买单。一共才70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吃超过100块钱的炸串了。哇，看看，嗨嗨，哇！哇，太神圣了！天哪！我乐山的弟慈跟我说，这个麻辣烫特别好吃。说我那个成都的大哥来吃好几回，每回都要开车来吃，吃了3、4次。我倒尝尝有那么香吗？这个锅底还是油还是挺厚的，锅底才15块钱，然后8毛和3毛。串串看看吃什么？跟我说腰片好吃，腊肉搞一点，这个酥肉，胸片好吃，鸡冠子，掌中宝，然后里头这排是牛肉，这双椒牛肉，折耳根牛肉，这应该是什么牛肉吧？哎，我也不知道，吃吧。茄子，行，先吃着吧。刚才跟我说这个卤牛肉让我尝尝，说这个好吃，那必须吃红锅。开煮，肥肠茄子、血魔芋、鸡冠子、胸片，吃。这锅还挺深的，进煮。我们这叫五吃双椒牛肉，看一下。哇，这是那个卤牛肉，还挺好吃的。这是卤香还是热的？没腌过的那种牛肉，它这个油碟里面加了泡椒似的，这个挺香哈。牛胸膘，这个好吃。胸膘怎么可能不好吃嘛？对不对？它是这种有肥有瘦的，蘸个油碟。肥肉的部分是脆的，瘦肉很紧实，然后肥肉是脆的。你蘸碟是挺香的，它除了香油和海椒面，还有剁椒的味道在里面。
乱七八糟牛肉。牛肉可以，它是腌过的，但没有腌的那么过，我还能吃出本身牛肉的质感，但它也是嫩的。真的，折耳根煮完了比直接生吃更好吃。这一串牛肉这么大片儿，还是很良心的。不错不错，肥肠节子可以多煮一会儿。腊肉，腊肉也好吃，它腊肉偏肥，但是你吃到嘴里但不会腻。鸡冠子，这个你们敢吃吗？会，生片。然后烫那个腰片儿，刚才怕一锅煮，给它煮老了。这个好鲜呀，看着。腰片得吃嫩的，吃嫩的。借了个大盘子，不行，我吃串着急，老容易烫着自己。我晾着了，太烫了，嘴急。要了个干碟儿，尝一下这个干碟儿。干碟儿也还可以。这种复合味道，有点像小时候吃的那个干脆面的调料的味道。这个是血肉魔芋，说是这边的特色。好怪哟，像炸魔芋似的，就是有一点那种冻豆腐的质感，渣绵绵碎碎的，然后中间有气泡，还有点像海绵。肥肠节子，这肥肠节子中间不够油，看起来我的腰片应该是好了，这玩意儿就怕老，我觉得刚刚好，这个腰片蘸干碟，是鲜嫩的，但我觉得我还是煮的稍老了一点，帮我再拿一把腰片，谢谢。鲜嫩感缺少。很好吃，主要这家肉的品质很好，就很鲜。来给我煮一把嫩腰片，这回应该是嫩的了吧？腰片搭干碟真的是越吃越喜欢。这把烫的好。哇，真的鲜嫩脆的，腰片的火候太重要了，烫老了就不是一回事了。刚才那确实火有点冲，这个刚好。出边煮，哇，看看，这个确实出了四川很难见到。特别脆，像在吃脆果。这个口感真的贼棒，像嚼那个脆骨或者嚼脆筋的那种感觉。肥肠节子，它这个节子比别人家的节子，尤其专门做肥肠粉那种节子会没有那么油，也就没有那么大的油汁儿。我们过几天去自贡嘛，想去尝那个桥头三嫩。我听我成都的朋友说，8秒钟就出锅，据说吃完了会喷射，不知道真的假的。但是来都来了，总得试试吧。茄子，哦，这个吃都油了。它这个很好吃，就这个应该是双椒牛肉，就很大片，抓过是嫩的，但它没有那么嫩，就不是那种抓到就已经吃不出来是什么肉的那种。走，我看看有没有折耳根。哈哈，我发现了什么？嗨嗨，嗨嗨。真讨厌，我怎么能一个不落的全把签子弄掉了？我的餐后甜品啊，这个折耳根真是越吃越上头。
你们有机会试试，真的很好吃。它煮完之后没有那么重的味道，其实口感很像你吃什么参鸡汤啊，或者吃什么炖汤，里面有那个小人参的那种须子，那种质感，面面的，真的很好吃。它锅底料超足，你看我光凉串的盘子就已经这么多料了，然后你看它锅底就还有很多，就料给的还挺足的，才15块钱。然后鲜肉我觉得还不错，然后腰片很好吃，胸片很好吃，都是你吃的。我吃个在这儿。你饭量也太小了，咱这几个人就吃饱了。行，时间还早，我们再去吃一点油炸串串。我在来的路上，我看到了这个油炸串串，所以呢，我餐后甜品后的甜品就是油炸串串啦。哈哈，哎，五花肉，大老远就看见它了。五花肉5毛钱一串，这要是搁烧烤就变3块。小香肠、肥肠、鸡皮、炸茄子、炸豆角子、炸菜花、炸辣椒，都是5毛钱一个签。哇，这个是要炸完之后再刷一下料吗？哦，哇哦，那太神圣了，天哪！这手艺没多少年炸串的功夫，应该是整不出来。我的天哪，那个红油真的香惨了！我不客气了，先来尝尝我的本命五花肉，5毛钱一串。哦，完了，给我炸的干了一点，是脆的。这个五花肉也会偏肥一点，然后带一点点瘦肉。它本身没有马那么重的味道，上面撒了一点辣椒面，就是没有那么重，就是马料的味道。然后灵魂是那个红油，然后这个是香肠，就是那种小甜肠。这家纯粹是吃麻辣烫路过看见的，我吃了几串，我觉得还行，然后也很便宜。哦，这个好吃，刚刚好炸到虎皮的状态。炸豆角，豆角好吃。我觉得油炸什么椒类呀、根茎类呀都好吃。甜椒、菜花，哎，茄子，这个茄子就是狂吸油的那种，非常吸油，但是非常香。这个就是茄子的特点。哇！肥肠，这个就是那种乳肠。这个鸡皮是大串的，这应该是腌过的那种。没有奥尔良味的甜鸡皮。它这个没有干碟儿，它已经和在那个盘里，把味儿给你码上去了。就我现在吃就已经很正好了，还是最钟爱五花肉。我心中最喜欢的油炸串是二妹他们家的五花肉，他家那个就属于腌过的甜味儿，然后这个就是没有那么重的烟味儿。我觉得这个整体也挺好吃。红油真的很香，那一个一个吃会感觉有一丢丢像那个油渣儿，很香。哦，好饱。哦，不错不错。你好，多少钱？康师傅吃半天吃70多块钱。这个居子镇好吃的还是很多的嘛，下次再来。麻辣川肠芝士贝果，红酒肉酱披萨，雪山奶酪包。哇！哦，还是那个。看了好多天的川菜，是不是看腻了？今天给你们换换口味儿，吃个面包。我今天终于换口味了，我已经吃了太多天的川菜了。
因为面包呢手工的嘛，然后每天的菜单会有所区别。昨天呢发给了我所有的菜单，然后我就挑了几个我爱吃的，都在这里啦。这回没有掰饼姐，由我亲自来掰，嘿嘿嘿。我这个弟媳真的是每次都跟我分享好多好店。红酒肉酱披萨，哇，好软好香啊！确实闻到了一股香香的肉酱味儿。榨菜脆肠芝士恰巴塔，我觉得内容物应该在里面。经典款巧克力号角，还放了一点坚果封口。这个好软。雪山乳酪面包，马铃薯脆肠包，麻辣川肠芝士贝果。哇，哈哈哈，这我喜欢。这辣椒面很到位，沾了我一手。双重黑芝麻贝果，香肠乳酪碱水球，一袋3个，芝士要溢出来的那种。来吧，先挑选哪个可爱的小宝贝吃呢？既然是四川之行呢，咱就先从这满满辣椒面的贝果开始。质感拉力还可以，看到了。那一般的掰饼师傅啊，他是会撕开，这样给大家掰，这样展示起来比较方便。哇，哈哈哈，就是那个腊肠，腊肠混合芝士，这个好吃，就爱吃腊肠、爱吃辣的肯定会喜欢。而且它面包不硬，我觉得质感还挺好的啊。因为没有带小刘兰，所以更多的我也说不出来了。反正我挺爱吃的。然后这是一个榨菜脆肠芝士恰巴塔，挺脆的外头。我这掰饼掰的也太丑了，我的妈呀！它是香肠片芝士在里面。这个就没有那么柔软，它是偏硬的。这样能感受到它烘焙过的那种烤过的外面那层脆壳哦。榨菜，香肠这种切成片的，很有嚼劲，这应该很顶饱。然后这个就是我第一个拆开相信我的红酒肉酱披萨哦，这个就很软，哇！突然看到一大坨肉馅儿，就是大块肉馅儿，这个好吃。看到它那个肉馅是那种碎碎的肉馅，细细的，这个好吃。我是属于那种比较喜欢软一点的，所以恰巴塔对我来讲有点硬。其实看我选的这几个面包，你们就大概知道我喜欢吃什么样的面包了。然后来个甜的，雪山奶酪包，边上是芝士，中间是雪山。哇！这好吃。奶粉，突然奶油甜甜的感觉，然后边上是烤过的芝士片。面包水不甜，甜的是那个奶粉，这还不错，好不错。然后这个芝士香肠吧，芝士土豆泥香肠。这个面包也是很有弹性那种，不硬，软软的面包，不算很软了，有嚼劲的那种软面包。我特别喜欢吃带肠的面包。我也喜欢这个，但是目前在我心中还是那个辣椒面贝果排第一，然后再来尝一个碱水，芝士就烤溢出来了那种。烤芝士好吃，碱水嘛，那就属于比较硬。还是那个腊肠，真好吃。天知道这个腊肠有多好吃。
我觉得它这个辣条选品还不错，碱水的质感也还可以。再来吃个黑芝麻贝果。所以会掰饼的人是不是应该这样掰？不像我第一个就那肠掰毁了。完了啊！第一个让我掰毁了，但是第一个很好吃，相信我，那个辣椒面的贝果。它黑芝麻还生熟的，不怎么甜，但是我看它里头好像是有一点点砂糖颗粒似的。我还是喜欢那个辣椒面的。最后一个巧克力号角，用量还是很足的。这巧克力好吃，巧克力味很浓，很香，不甜。我吃到了巧克力的清苦。然后这面包就是很经典的传统的那种面包，白面包，不硬软软的，我喜欢它。只不过让我给掰毁了，有点可惜。我一定努力学习怎么掰饼，就是应该给它横切横劈。这个腊肠真的很好吃。我喜欢这个腊肠。这个辣椒面也好吃。这是这家，还有小妹的麻辣川肠芝士贝果，好好吃。然后川肠碱水这两个我的最爱。然后那红酒披萨，我这个店反正不太大，然后每天数量有限，能不能吃上随缘吧。然后晚上要去我那个弟子推荐的麻辣烫，他说特别特别好吃。然后这几天的乐山之行全是我的弟子给我推荐的，有当地人带真好啊！拜拜。